哎，不抢我的，给我，贝塔，给我，这是我弄蜘蛛网的，吐，好了。哎呀，这个是我的，不是我要弄蜘蛛网，不然满头都是蜘蛛网，真的是大憨。啊，重新再来一根吧。不是你咋来？你对我这还有想法呀？是不是想挨揍啊？啊，揍你啊！来，挨个揍吧！哎呀，不是你老抢我的干啥？别打！来，阿尔法挨个揍来揍一下，别跑！跑啥？不是，你跑啥？你跑啥？啊！你要往哪儿跑啊？你去哪儿去？能不能别围树绕啊？有本事别围树来，不要围着树绕。绕，不是，阿尔法，咱们不要围着树绕行不行？来，去开阔地方呀！来，开阔地方看我能不能揍倒你啊！你有本事别围着树绕，能不能？哎，对。你跑啥？让下，我要揍他了。那我揍你吧。那我揍你了。哎呀，哎，大憨，这是我和他的事儿啊，你别管，你不要管，好吧？这是我和他的私怨。阿尔法，你别跑！啊，你别跑！不是你别跑！来，有本事你过来！哎，有本事你过来，来！你不是喜欢玩树枝吗？来，你跑啥？啊？还追不上你了是不是？啊，贝塔让你不要跑，让你坐那儿，让我揍一下。你走哪儿去？来，谁要挨揍？就是你坏我事儿，贝塔。好了啊，不揍你了。来，行，过来，回家。过来，哎呀，你还跑呢？啊，谁教你跑的？谁教你要跑的？然后再来个揍你吧，好不好？再拿个东西揍你啊！哎呀，好。